大家好，我是东元电机空调及智慧生活事业群研发处卢清文。随着疫情的持续演变，低温生鲜食材网购的宅经济持续的发展，呈现了倍数的成长。那在整个冷链的过程中，其实最难的最后一里路就是，消费者必须要跟物流业者约定时间在家等候。那物流业者也因为这个时间的关系，所以必须规划出一个不是非常效率的一个运输路径。那东元提出了一个解决方案，也就是低温智能自取柜。因此，您只要在网络平台上点选您所喜爱的生鲜食材，然后在平台上设置您所要配送的地点，离你家最近的便利超商，或者是您自己的社区的生鲜自取柜。选购完成之后，您就可以透过您的 APP 随时追踪您生鲜食材的整个履历，除了是生产履历之外，包括整个冷链配送过程中在各个节点的温度，以及它所累积的碳足迹，都可以透过 APP 一目了然。然后等您下班的时候，您就可以透过 APP 上所发送的 QR code 到您社区的生鲜自取柜扫码取货。透过这个新的购物模式，您可以不必在家持续在等候物流业者的配送，同时物流业者也可以减少因为搭配时间的关系所造成的一些不效率的运输路径，甚至是二次配送。透过这样的一个解决方案之后，您可以降低整个运输物流45%的一个碳排，可以说是一个双赢的低碳生活。欢迎各位到我们的摊位来，实际体验我们的智慧生活新形态。谢谢。